这里还有一个。哇，天气不错，带你们上山捡蘑菇。前几天在这里捡了，往这边去山上的路上又发现了一朵大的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好大！哇，没坏，很好的。那边采了一朵大的，这边还有一朵。这一种长得真好看。哇！这个是什么蘑菇？这个烫板板的，看见蘑菇了吗？这里一朵很大的，这一朵好不好看？下面还有几个小的。漂亮吗？没得讲的。这也是蘑菇，这也是，这边也是。这两个小的就不要，捡这种大的。哎呀，小的不好意思，叫你跟他一起。你看这几个，简直不要太好看。你看，好漂亮吗？这里还有一个，哇！你看，这里有红闪闪小时候，红闪闪小时候，白杆杆，烫板板。今天出点太阳，这两天更多。全是这种，长大的更大。我的个乖乖，这个这么大，差点就给我踩到了。哇，这一朵好漂亮！你看这小蘑菇，密密麻麻的，看到没有？好多呀，全是的。你看这种爽不爽？捡得爽啊！这个小的还不要，这边太多了，过两天来捡吧，还有好多小的，好多小的，你看，就捡这些就行了，嘎嘣脆。哇！这个是什么蘑菇呀？这个好多吗？这种烫板板，还有好多小的，你看那里面，这种长在针里面。你看长到哪里去了？朝中间去了。哎呀，好漂亮！这种，下面还有一个。这种质量好不好？这边还有。这边还有，这个是茶树菇吗？这个，这种，烫板板的吧？哇！快来捡呀！我还是在这个离嘎塘这边，快来快来！
你看蘑菇，又是一大片，好多吗？你看，都是的，太多了。